太神，瞄准南海美要研发射程1610公里超级炮，美国陆军机动炮兵火箭战术轮车组 High Mobility Artillery Rocket System HIMARS 发射火箭炮的资料照，美国陆军赞助商，链接赞助商，链接超级炮，美军正在研发射程达1000英里，近1610公里超级炮。美国陆军部长艾斯珀 Mark Esper 说，未来或许能从陆上瞄准南海目标具任务与目标 TASK AMP Purpose。 报道艾斯珀指出，未来可能出现一种状况，就是由于共军战舰或其他任何因素，以致美国海军认为无法进入南海，这时陆军就能从岛上或其他据点远距打击敌方目标或海上目标，在维持优势射程的同时，为海军或海军陆战队串门赞助商，链接赞助商，链接。原本美军决定不要将高超音速技术军事化，但如今已转念要将它应用在延长射程武器实验上。艾斯珀说，美军之所以研发这类武器，是因为要置身在敌方的射程外，希望打了敌人后让对方没办法还手。军事网 MILITARY.COM 指出，据美国陆军高层说，他们之所以要研发这种超级炮，是因为可以用它来发动战略或战术打击以支援其他军种。此外，陆军在上战场前也能用他们先除掉目标。艾斯珀以剑和矛为比喻，他说，当初之所以会发展出矛，是因为对方有剑，而矛能赋予人距离优势。他并指出，犹如五代隐形战机 F-35 能突破反制进入环境，为四代战机先除去目标般，这增程超级炮也能帮地面部队或其他部队先除去威胁赞助商，链接赞助商，链接。